说今晚的夜色很好，应该有个人对我来撒娇，我说这样的情景也很好，至少还够我一个人胡闹。无人想起初见你时的那份感激，无人记不清我已经对你下定决心，要慢慢靠近你，走进你的心里。我看着天边乌云都走到我心情一家，全都被背后星星背着对，全都来报道路边的小猫点头问好。我和你之间不过一厘米，心跳的声音却越来越近，月亮害羞的捂住了眼睛，偷偷的假装冷静。他们说今晚的夜色很好，应该有个人对我来撒娇，